2万，注意，我说的是重量，可不是价格，大家可不要弄混了哦。它一室一厅一厨一卫的空间布局，没有任何公摊，还不占用土地指标。长是11.5米，宽是3.3米，高是3.2米。铝合金的材质加热鲁气康的结构，使用50年都不会生锈。大卧室 L 型的落地窗，可以通风的小窗户。大客厅投影仪、空调。厨房、集成灶，还有料理台，多个储物空间，豪华干湿分离的卫生间，淋浴间，智能马桶，智能美妆镜，超大洗手台。你觉得这个房子怎么样？